咱台湾开放外籍移工到今已经有30多年咯。国家人权保护馆头一届以移动人权做主题，邀请民间团体斗阵来办展览，希望会当更较侪人了解到咱台湾的移工历史。在生活中，食的、穿的、用的，到厝内看护工和外口做工的工仔人，世界拢看得到移工的形影。为着让更较侪人了解国内70多万移工因的生活甲劳动状况，人权馆头摆以移动人权做主题，邀请15个民间团体斗阵来办展览。其实这个客工对台湾的社会甲经济拢做贡献的。这个贡献，想我咱台湾社会你共看袂起安尼，所以主要是这个切入点要去做这个出发。台湾对1992年有就业服务法开放移工入来食头路，今年国内已经请超过70万移工。不过，民间团体认为移工的劳动条件也有真侪欠缺的所在，像无适用劳基法的家庭看护工、甲渔工。家庭看护工的上价基本工资17000。那渔工的上价工资并无规范，对疫情当好，国际上抢工的情形也哪来哪明显。因希望政府赶紧检讨移工的劳动条件。阮一定要倡议的是讲，所有的外籍移工都要适用劳基法，好，这外籍移工有一个较好的、有尊严的劳动保障。这届展览叫阿优阿优，明仔载会更较好。阿优伫咧印尼话表示烧酒甲斗阵，也有爱家照顾家己，祝福对方一路顺风。人权馆期待这届展览对国内30年来的移工历史，互人更较了解移工真实的生活甲工作处境，互明仔载会当真正更较好。记者阿明金从海文新北报道。